我的阿力、麗麗和莎莎，我的生日快到了，我很想邀请你们参加我的生日会。生日会的详情如下：日期7月17日，星期五，时间上午10时正，地点九龙大角咀福全街8号3楼。衷心希望你们当日能出席，与我一同分享喜悦。红红，7月1日。阿力哥哥，我都是第一次有香港小朋友请我参加生日会咋？啊，着咩衫好呢？唔好谂呢啲嘢先，我有嘢唔明啊。点解红红开生日会要特登写张邀请卡呢？其实佢打电话约我哋咪得咯。啊，我记得啦。相信你哋有试过写贺卡又或者邀请卡俾人嘅经验啦。咁你哋又知唔知点解我哋要用书面形式去表达，而唔直接同对方讲呢？如果就咁同佢哋讲日期同地点嘅话，佢哋可能会唔记得，咁咪写低佢就实记得啦。仲有，如果将蝴蝶湾公园记错成蝴蝶谷道，又将花园街记错成花园道，咁就去错地方啦。我谂用文字表达可以睇到佢哋嘅诚意。上次我收到我表哥嘅大食会邀请卡，我觉得好开心，仲觉得好受重视。原来系咁，我明啦。你哋倾咩倾得咁开心啊？爸爸哥哥的同学红红姐姐邀请我们参加她的生日会啊！原来是这样，唔怪之你哋咁开心啦！红红姐姐仲写了张邀请卡俾我哋啊，你睇下。啊，你哋生日会唔可以两手空空噶噃，咁样系好冇礼貌噶。不如咁啦，丽丽同莎莎就设计生日卡，而我咧就写入面嘅内容。送生日卡都挺有心思，不过会不会简单了一点啊？啊，爸爸，我就觉得一点都不简单了。虽然我未正式写过中文的生日贺卡，不过我都会请教陈老师。现在到生日会还有2个星期，我想你们花一点心思想下还有什么好的方法。那怎样再花一点心思啊？啊！你哋可以整啲有家乡特色嘅食品，等大家开心下啦。爸爸，你真系好细心啊！好，就等我哋认真再谂下啦。邀请卡系一种正式嘅书面表达方式，目的系用嚟向受问者传递活动嘅信息，同埋邀请鼓励受问者参加呢个活动。写邀请卡嘅时候要注意：一、上款。受文者姓名和下款发文者姓名要正确，好像今次红红写的邀请卡，上款是被邀请的人，要写在第一行的顶格，之后加冒号；下款是写邀请卡的人，要靠右写；下款之后再写日期。二、邀请卡的资料和信息要正确，正文是最重要的信息，正文在上款之下，写的时候要开新段入两格。以生日会邀请卡为例，目的就是要通知被邀请的人有关生日会的资料，例如是生日会的举行日期、时间和地点，还有有诚意地邀请鼓励受文者参加这个生日会。红红写的邀请卡就能够清楚交代目的了。三、日期要合理，好似今次红红嘅生日会系7月17日举行，写邀请卡嘅日期就当然唔可以迟过呢个日子啦。哇，阿顺，你准备整啲咩嘢食啊？我准备整一个大虾沙律啊。嗱，材料咧就有呢啲。阿顺。你平时咁中意食零食，今次拣啲食物咁健康嘅？系啊，今次我哋帮红红庆祝呢个生日会，系以健康为大前提，所以我今次整呢个大虾沙律咪啱晒咯。但系点解冇买沙律酱？咦，系噃，
阿信，我睇到呢张低脂嘅沙律酱啊，啱晒我哋啊！阿力，好想有你提我咋？唔使，我都系想食得健康啫。一包面粉，一包糖。胡思玛，你买咁少嘢嘅，整啲咩啊？我用嚟整甜饭。甜饭？点整噶？首先将啲米磨成粉，再加入面粉同糖，捞匀佢，再把个油度炸成一个个圈就得噶啦。咁复杂，我想睇你点整啊。好啊。咦，你拣咁多水果用嚟整咩啊？我会做水果拼盘。水果拼盘？一盒士多啤梨，两个火龙果。一盒士多啤梨，两个火龙果。三隻香蕉，四个奇异果。三隻香蕉，四个奇异果。香喷喷，香喷喷，水果拼盘，香喷喷。文昌啊，你唱到我真系即刻想食啊！咁而家即刻整个俾你食咯。好啊。做咖喱角同薄饼，拣啲咩材料好呢？一个面粉，一个垂牛肉，一个黄咖喱粉。等你，点解你讲咩都用个个字嘅？吓，系啦。咁正确嘅讲法应该系点噶？正确嘅讲法应该系啊，你跟我嚟啊！一盒碎牛肉，一包面粉，一罐黄咖喱粉。乜咁难噶？中文量词变化好多，例如一包、一盒、一罐，其实系同嗰件物件嘅包装有关嘅。好似一包面粉，一盒碎牛肉，一罐黄咖喱粉。好似我哋会话一粒士多啤梨。但如果放咗入盒嘅话，就会变成一盒士多啤梨；如果放咗入篮嘅话，就会变成一篮士多啤梨啦。我明啦，咁橙以一个为单位，放咗入胶袋就会变成一包橙或者一袋橙。咦，大欣玲，你买晒啲嘢啦？系啊。咁不如我哋走啦。嗯，好啊。好啊。士多啤梨两个火龙果，三隻香蕉，四个奇异果，香喷喷，香喷喷，水果拼盘香喷喷。沙律酱，一盒车厘茄，红椒、青椒各一个，香喷喷，香喷喷，大虾沙律，香喷喷。一罐果汁特饮，一件咖喱果，食物多丰富，生日会真高兴，生日会真高兴。亲爱的彤彤，谢谢你的邀请，我们真的感到十分高兴。现在就让我们为你送上最真诚的祝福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学业进步。阿力、丽丽和莎莎，七月十三日得奖，好耶！贺卡是一种正式的书面表达方式，目的是向受文者传递祝贺的信息。我哋写贺卡嘅时候要注意：一、上款受文者姓名，同埋下款发文者姓名要正确。今次阿力写嘅生日贺卡，上款系被祝贺嘅人，要写喺第一行嘅顶格，之后要加冒号。下款系写贺卡嘅人，要靠右写，位置喺祝颂语之后，日期之前。二、贺卡的资料和信息要清楚，正文是写最重要的信息，正文在上款之下要开新段入两格。以送生日贺卡为例，
目的就是要向生日的人清楚表达恭贺的信息，为对方送上祝福。阿力写的生日贺卡就能够清楚地表达他们对红红的祝福了。此外，祝颂语亦表明写贺卡的目的。除此之外，阿力亦有就红红的邀请表示谢意，更交代了出席生日会的感受。最后写上日期。生日快乐，红红！多谢，唔使客气。阿力，多谢你哋啊！张生日卡好靓啊，你哋好有心思啊！红红，你中意就好啦。中意。咦，呢啲咩嚟噶？系咪食得噶？食得噶，嗱呢啲咧就叫做红鸡蛋。每年咧红红生日我都会整俾佢食噶。点解染红色嘅？又唔染其他色？问得好，因为喺中国嘅传统习俗入面咧，红色就系代表吉祥，所以喺好多喜庆嘅场合，我哋都会见到红色噶。好似农历新年嘅利是同埋挥春一样，都系有红色噶。啱啦，嗱，讲到习俗咧，生日嘅时候我哋仲会食鸡，如果系老人家嘅话咧，我哋仲会食长寿面。哦，红红，你睇下呢啲咖喱角，我哋整噶，香唔香啊？好香啊！而呢个就系薄饼，我哋巴基斯坦人喺生日嘅时候都会食呢两种食物噶。系啊，红红，而我哋尼泊尔人喺喜庆嘅时节最中意食嘅就系甜饭，希望红红你食咗之后会甜在心啦。你哋为我准备咗咁多吸引嘅食物，我真系觉得又开心又感动啊！各位，我哋可以参加红红嘅生日会，真系好开心啊！我哋准备咗一个表演送俾大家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！妈咪。我今日生日过得好开心啊！我都系。我有份礼物想送俾你。咩嚟噶？睇咗。烛光真美，照亮我的生日。同学来了，朋友来了，坐了一屋，围了一起，举起杯，所有的人都在祝福我的生日。我却说。妈妈，当年这一天，在我是快乐中的啼哭，在你是痛苦中的欢喜，让我把第一杯献给你。妈妈的眼角有盈盈的泪滴，她笑了，同烛光一样美丽。烛光红了，生日红了，我的脸红了。妈咪有你就够了。妈咪。今天